块钱。没有那个后的了，现在一个满上杀出去，靠这事儿我回去了。谁杀的都这么瘦，不管我这个瘦，还有呢，都是一直的。先靠吃着，你下回再买。23斤可有。快点追，吃上点黄瓜糖。还给他送了你，哈哈，钱钱，20块钱花的。来，要啥在哪干？干到这儿是吗？20块钱的。我干够了，小的都没了，像小小的做好了。地方硬地方，拿下来，再带着狗菜也10块钱给你了，给他拿去。一样的玩意儿，搁这嘎下来你就知道了。我这骨头我卖的，这骨头有细胞，骨头可好卖。有没有啥要骨头？那个玩意儿你没有了，没有了，给你了。你放心，你就买去吧。他不太会说你，说有毛下货给你退钱。12块钱。200块。这是合适吗？你要瘦的吗？20块钱没了。200块，约1块钱，1块钱不中啊，我得折，对吧？哎，200。要别的，我这个这个这20块钱的，完了这就20块钱，比那个强吗？比那强，这块肥的少。哦，这个200，那个208呢啊，有200。我再自己再点倒一块。多少钱？12块。不也不好使啊！媳妇跑了，这辈子说俩媳妇跑了仨，不讲说跑他就跑，还我那个18。我给他来买回来，我给你说，哪个光个行，来，这回你在这嘎一块，我连骨头带肉，你就多少啊？12块啊，12啊。啊，100。我过来，你这不是都给你剁利索了？这个，哦，这个100，那玩意儿，我把整个立扔的得了，就玩吧，再3钱，再3钱啊！为了手走，别喝啊，走。干啥得有媳妇啊？没媳妇一个人过不好啊。媳妇啊，好了，来90。
微信收看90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老板下次再来。我走到哪儿去了？我挺切的，和切那么一堆去了。来，挺切的和东家这好下来吧，也没工夫整了也。80块钱，你80，来把这多不多？干不了，我们干来了。来，大哥的，看够不够啊？别忙活的，再不给够了。81了，81不中，再给他。上牌买的不行，我的了。你说在天意，他们说上海第一面卖肉的，就是我。稍等看看，你吗？对他吧。好了，一100块钱。干！你说中了100，我进到黑也中是吧？不写没了，没了，真没了。这是你的是吧？我们那个这个是我是你们，没有啊，明年是走，太几岁？我的意思啊。其他朋友这么跟你说话，你说这个61个60，人家就该给我都砍一多半去了。这个40，哎呦，漂亮！200，这些200，100块。哎，好了，往头600块。这些都归你们了，都归你们了。你喊连都连不动。这东西骨头，这就来，在这嘎肉了。放心吧，大哥。就2根，你要嘎别着，你也是下不去刀子，还得顺着一条走。哦，80。我正头都把2头都嘎到麦上了，正头吧。哦，这大锅子多好啊！啥的啊？中了，啥又累？啥天了都还等啥呀？一会儿刮了风，1两都卖不了。
那你必须玩，这两块谁好？来，吃。哎呀，就这种吃吧，老好了，是不是？什么？哎，我这买过肉，让你高高兴兴的，高兴而来，满意而归。你看这肉，这肉比我都漂亮。哎，不是漂亮，我他妈的就是，你黑太白呀！我就完犊子玩意儿了。哎，好，155，154，154块6，150吧。磨点吧。还多吗？那个马开这是多少？听话呀，你让我咋干我咋干。多少钱？这手艺多好是吧？看，这不服行吗？开给我做成小块包饺子啊！干30年了，拿不出点水来还行啊？说你白就好。我本身我不白，我说白啥呀？刚才说点话来，这是巴黎老爷们本事，男人的本色，这样的。中吗？我这手艺还可以了，不但行，正经行的说这，一下达到我这个境界。哎呀，血膜。这天气啊，咱都忙不过来了。你媳妇呢？好了。给那鸡巴老头。你这个年轻，你这个6多岁老头，好你能干啥？2天没吃饭了，啥都没造。今天你给我猪头我都不吃。大蒜。对，你给我大蒜我都不吃了。你，我是不是拿你不蒜没往我磕碜死？全国都知道我他妈抠。蒜。蹭个大蒜，这蹭猪血呢。要你傻呀，大哥！快吃吧。快吃吧！来，你吃，让我心里饿。拿吃去吧，不要钱了。拿去吧。他换不换都算。我这我都不吃了。我整的。我也不吃。你给我也不要了。这回我可学会了。管你饱，我管你饱啊！来让你帮我蹭这些猪血去吧。我的媳妇来，大哥，我这血管子给你了，不要钱，送你吧。大方一把，
今天你说好肉都不给你，给小鹅子。说啥我也全说了，来接着来，接着哎。我就说给你态度好点，还拽个去。你咋不给人排骨啊？该这么说了。我这个妈，我给你金条你那么还？这一造的。你来了，见吗？2块。这回你可劲拿算啊！不要了。本人现在计算了。我们也卖蒜了，明天。真的。计算了，不要了，贵贱不要。你来给我吧，我多打你2块钱。我们自己有算了，我们吃你的。我卖那才3块多钱一斤，真的。往这钱多少不说，我们1分钱不花的，还不用打请呢。说话这人脑瓜都是这么大个包，我他妈我卖5块多嘛，我这半头蒜我买不起啊。炸肉吧，不行有，卖就拉倒啊。咱们也出8块。拿吧，一会儿都没有。这现在你来的早，你来早一会儿就咱这这些你买不着。哎呀，我都不是，我都不知道自己，他说谁急了谁急了啊！咱们这块就行了。这这些一会儿就见没有，你想买买不着。来，15块钱。这吧，别在这说。不当，吃肉那个声，吃这是哪里呢？抓住啊！一定要抓住。胡哥杀几个？不干哈？啊，这一天。这天还这么冷，这马上夏天了。明天到就暖和点了啊！明天到暖和点是吧？还得3天。3天还这天？啊，还这天。前天说8级风，哎呦，没在家。啊。这大的这我要有10级风。10级风。别胡说八道，10级风的把你都给起来了。现在这大的没有，有。还有10级吗？他5、6级风都6级风都6级都有，8级，按10级不是10级差不多。10级风。刮台风啊！这阴乎拉的，今天60个尾号啊！今天又不好整，看着吧，没人儿。挺好上，真不错，好猪啊！咱一会儿看人啥样吧。关键没敢喝皮儿不好，这是真的。哎呀，这天儿，别让它留着，真留着，别让它。哎呀，孙战也来了，上车了。不来干啥呢？卖货的比卖货的。
大鸡烧肉没卖，就卖猪脚。我不用。要肥肉，要3个我天，你听这会这会都肥了。我这个妈吃肥的啊！哎呀，你呀，那地方不好吃，不好吃的地方。咱是那么钱好干事啊！俺正好有人吃啊，孩子没在家。啊，40。这好说话，哎，是啊，说啊，这样开张了。这个啥生带不来，死带不去。给扔着，给撒溜。得了，这玩意儿还没有，这主要没这钱，我们这卖红了我个人。正好给100票。忘记了，你这大老板这是拿就净花100，今天是100块钱。啊，手套是手套吗？手套，感动了。贤儿你，哎呀，我没钱呐。就我这猪真好啊，这可不乱说。看了吗？这尿泡都在这呢，这叫公猪。你看你看不上，那咱就啥别说了，是吧？你得能看，花钱你花在刀刃上。在哪嘎达中？没有猪肺了，我看你在这吃猪肺了，可不能吃猪肺了，吃个猪肺没把我黑死。过几天有，过几天我们卖了。来，在哪嘎？说吧。当这充费也行。来，给你充啊，在这嘎。这也12块。瞎卖吧，玩吧就。好，嘎吧，随便，哪儿都行，都12块。接了排骨就多卖钱，反正不带排骨就少卖钱。行事，告吧。在这给我来2根里头，好嘞，行吧，2根啊。这刀，我这刀子挺快的，刚才嘎在那个棒上了。来，80块。80块啊？80。少块，你给我9块。骨头，这骨头。你想要哪块骨头说？这个骨头中吗？让我拿着看。多少钱了？还58。这块中吗？这块要不中的话，那我也没吃了。12块钱，全都12块。你上里边12块钱肯定他不卖，不是卖13。小袋的肉，小袋的。大哥，我要小袋肉，你这是不要了，你嫌我干巴了，这就行了。小这块啊，你没法做。别忙，我不没做完呢吗？做完一蒸的时候你再说啊。在森林草原黄火区野外时间，龙火取暖。小袋挺贵呀。玩火的其他野外用兄弟，
咱看我这避开88斤，手艺那是一流的。去年87，今年涨88斤了。这个80块，还不够100斤呢。88斤，剁2刀中吗？中。哎，我的排骨给我切了，也给我剁了。千万小点块啊！这些多要拿不够分的。嘿，多来点呗。大哥呀，你这句话纯门开玩笑。你那些大骨的，这还不够分呢，是吧？别分肉说啊！别开毛，这一块一点都不落下，落下一点我都不够看。这个哪个？这个他俩是一个猪，就是分左右面。哎，他俩是一个猪，他先拿着，他后拿出来的。那个是这个是吧？哪个？那个是这个，是吧？我加了位子就差一个猪。不是，那你那边也签吗？这也签吗？你这块还是签吗？就这个哪个？那是后秋。啊，我说这个签吗？你这我操，搁一起摇吧，得摇吧，反正就一个钱儿。140。排骨和肉一个钱儿。排骨和肉一个钱儿，那要不卖疯了？你我说这个一个钱儿，排骨18。不是，那你这不也贵气？我这大骨头，140块或140，少要2块。这玩意儿该少要点就少要点，别靠它。这一干人过日子就他妈慢呢。我家菜里多好啊，这排骨的，哎，这个拿的还抢起这个的。我告诉你，能吃个肥中瘦，也不吃那个瘦中肥。你这点你得知道，是吧？胖的它有胖的好处，瘦它有瘦的好处。没呢。老莫就会闪，我咸乎有用啊，我得给您肉，我不给您肉，我小嘴巴一个粥来我也不用。哎，这个10块，这钱包，你咋要？哎，和那一个猪，大姐你放心得了，犯不上，咱们说假。你这么嘎就中，行，咋嘎我咋卖。啊，你要下边都给下边，这讲究吧？哎，一个下边啊，不是就这块是吧？是，不是嘎你。来130，就这立正的就玩得了，130块，给你整个大口，小口的装不上你。我这往当家买个口的，能把我装你。那你说这水面肉啊？买个口的他跑了，多钱了？吃吧大娘。这肉谁都能看出好鱼来了，就眼珠子就这么一扫都不用细瞅，哎，它就是个好。微信收看130元，你看不着好了那就不治了。欢迎老板下次再来。我这玩意儿本身是铜，那金耳朵它正是铜的，那你给你咋整？在这干活？排骨18，肉12块，这10块，到了。哎，这个2块5。你看见到啥样了，是不是？这肉见人都见了，2块5都卖，这排骨也12块钱，你说排骨18，啊就中卖去了，那你咋整？现在就难卖的时候嘛，真好这猪，你连排骨带肉造一块吧，借杀多少钱我不知道，到这儿中不大家？到这儿，哎不是，到这儿，再往中点吧，正好不，你听我这个答案，正好一半小瘦肉还给你了，你这精人不中卖。精人都不中卖，你这，你看那2个卖肉多精啊！你瞅这块肉折，给你看看，它就是个好，就是个好，你放心吧啊！272块6，270元，2块6不要，明白我这人。 2块6不要，不要200也别要得了。那给我2块6得了，干脆。你说你这块排骨这家多少钱哥？你说排骨，给你看看这排骨多少钱？排骨真好，这才270吧？你看看，你这排骨就100块钱，那才100多块钱肉，你说你捡多大便宜？快吃吧。排骨多少钱？排骨20。排骨是吧？但是我就为了多卖点肉，良心话这是。这咋卖呀？这哪个？那个10块。不蹬皮，蹬皮干啥？蹬皮多不好啊！你看这肉是吧？
比皇上吃都皇上都找太监好东西。我在这嘎一嘎的。哎，这样你造吧，该吃吃，该喝喝。一直别往心里搁。看看表，泡泡澡，接着往下说。你这还一坨一坨。这样装，这大姐说一会儿这样舒服1秒是1秒，人生就这样，这是人生。哎呀，这妹子肉啊，这真是一点文化没有，全球化。哪个那前膀，后球在后边呢，那是前面。我也不知道那是前后了，那可不10块，那10块钱了地了，就这份10块钱。我这有贵的有贱的，贵人吃贵物，土包吃豆腐。我这地方就土包那伙天天吃豆腐。好了，这个270一个完活。这个也10块吧，这个。嘎吧你咱俩嘎都中。我卖肉你说了算，经常在我这买肉，今年买肉买肉。我这说送个你2斤都不要，掏钱上就买了，这啥概念？这性子怎么了？来，要1条是吧？1条嘎吧。呀，那太大了。我这块有个小碎骨，我不想砍刀。哎，是大姐，在乎这点。你这人一看也是个敞亮人，说话办事都敞亮。中大气气，我这块给你，你还真不要，搭不起这个人情在这玩意儿，是吧？你得弄，那越骗越大。你得那么说，你说，你瞅这块肉，把这骨头给我提下来。你看这块肉，看这块肉好吧？这伺候皇上都挺好啊。这要是伺候女婿，我的个妈呀，这女婿能走？在这嘎达住起来1天又1天呢。热水不咸，醋就不咸。这啥呀？那扇子鼓，那个上学老师说我一点文化你也没有，全他妈熊话说我。哎呀，我说你话就多。别鼓可不是。哎，等。你都智慧呀！就这样也是的呀。上了。这块不要。你这块得一起的。那啥呀？讲究着我这把手，你看我都干不了了，这个死的。这脑袋栓低了，跑不了。哎，这块不要拿去，讲究吧，扔。谁让你拿着你乐呵的？今天在这买，明天在这买，后天你谁让你上这买来？不是。这个咋卖的？10块12。那小点没啥钱。这个10块啊，那个多少钱啊？115。100。对。给我15得了，那100呢？他说对110。哎，大姐，你别说多了，我再给你赠一块啊。看你这人办事挺好。这人办事多好人呢，唠嗑你都会唠，都比别人会唠。来干！找我200块钱零钱中吗？哎，中。那大呀！稍等一会儿啊。稍等一会儿，我这太忙了。来，40，一看就是啊，还那么事呢。谢谢惠顾，欢迎老板下次再来。哎呀，整一车呀！这都眼睛这个缝是都看不到人了。不等吃啊，就这个小块干了得了，不知我谁给收它。那小肉，你回去吃去吧。黑猪肉。黑猪有一个呢，黑猪没上来呢。
也得香。你刚才说那个，你们多一些呢。这个卖10块，这根50块。别想我啊，大姐啊，你这就亏着我来了，我再赠给你一半，买小币我赠君一半。